腾势 N9你们提过来以后，切记啊，这个 HUD 的保护罩你们一定要趁早给它安排上。咱们 N9的 HUD 这一块是一个非常容易藏灰的地方。如果说你们把这个 N9提过来以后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啊，里面的灰尘特别多，而且的话，你们可以用手摁一下啊，里面是一层软膜。如果说你们去洗车的时候，那些洗车小哥给你熟的情况下啊，可能不会去用力给你擦这一块。如果说不熟的啊，给你用力擦，时间久了，这里面肯定会出来磨痕。所以你们把 N9提过来以后，我觉得这个 HUD 保护框你们早点给它装上啊。这是一个高透的纳米玻璃啊，这可不是普通的塑料面板啊，而且的话给你们看一下啊，高清高透，不重影不反光。安装方法也特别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就这样啊，对着这个位置我们抬起来一点，然后往里面一塞就即可安装上去。装上去以后不会位移啊，行驶过程中也不会产生异响。而且装上去以后，它也丝毫不影响咱们原车 HUD 的清晰度，而且脏了的话也非常好清理，用毛巾可以随便的擦洗。所以说，你们把 N9提过来以后啊，我觉得这个 HUD 的保护罩是一个刚需啊。你们把新车提过来以后，这个的话，你们记得趁早给它安排上。我给大家分享到视频左下角了，你们可以照着抄作业哦。